故意在哥哥洗澡的时候把他的衣服换成女仆装。Later。 喂呀，啊，我衣服呢？我给你洗了呀。我马上要穿，你给我洗了。哎，你都穿好几天，臭死了。那你重新给我拿一件过来。你那不是有一套吗？笑个屁呀、啊！你笑。哥，别说你穿的挺好看的。故意的，你这是。你别说，还真挺好看啊。你看这腰，你看这翘臀。哎，好看是好看，你还是赶紧去换了吧。哎，我就不，你嫉妒我，你让我换了，我才不换呢。哎。